大家看到的这个位置呢，原本是有一道围栏的。那么这道围栏把铁路中心站和港口分离开来。那这个围栏呢，在2023年的6月被破除了。那这意味着港口和铁路实现了无缝的连通，那么实现了一体化的连通和一体化的管理，大幅提升了铁路和码头之间的转运效率。